欢迎胡歌，请先在我们的背景板中间拍照。哦，对，来到这边，来这边吧。OK， 好的。首先要恭喜胡歌这次主演的电影《南方车站的聚会》入围到戛纳电影节的我们的主竞赛单元哈。那我很想，其实这次 Vogue Film 也携手你主演的这部电影啊，在戛纳我们举办了这个中国之夜的欢聚的酒会，那你也有出席嘛？所以我很想问的是，其实我听说你在里面诠释了一个你之前从没有过诠释的角色，所以要不要跟我们聊一下这个角色？现在聊太多不好吧？能说一点事情。不能剧透吧，总之我因为其实大家现在在网上也可以看到我们这部电影的这个前期的一个预告片，所以呢大家对我所扮演的这个角色应该也有一定的了解。我只想说那是我前所未有的一次演出，然后整个创作的过程也是前所未有的，所以我相信大家在观影的过程中也会有前所未有的感受。心情怎么样，可以跟我们说吗？电影放映之前会有一些忐忑吧，因为我也会期待大家看完这部电影以后对我们这部电影的评价，包括对我的表演的评价。但是我相信应该不会让大家失望的。我们也相信你肯定不会让我们失望的。那咱们聊点能说的好了。我知道其实你跟 Vogue 合作太多次了，包括我们 Vogue Film， 所以跟 Vogue Film 的合作的感觉是怎么样的？我一直说我是这个电影界的新人啊，所以这个其实在 Vogue Film 的这个三次的合作里面，我也是获取了很多的这个拍摄的经验，所以也很感谢 Vogue Film 给我的机会。好的，那期待看到你更多的 Vogue Film 作品，欢迎你的到来，里边请来，谢谢，谢谢胡歌。